第十三届 Yamaha Cup 足球赛从十月开始举办预赛，一共177支参赛队伍，经过两个月的竞争后，产生精锐的12强进行最后总决赛。即便现场只有17度低温，还伴随着绵绵细雨，但小球员们还是充满热情，一起快乐踢球去。冠亚军的一个争夺战里面，我们也会请小朋友跟家长一起入场。那我们希望说透过这样子也能够让家长能够感受到那一份荣耀。我想时时提醒这些小朋友有感恩的心，这也是我们 Yamaha Cup 所要追求的一个项目之一。现场也邀请到两位足球选手共襄盛举，小森由贵过去在泰国跟新加坡的职业联赛踢过球，目前则在台湾创办自己的俱乐部，并在2021年取得台湾国籍。另外曾参加过第九届 Yamaha Cup 的 U17 国脚吕逸婷，则以过来人的身份给小球员们加油打气。因为 Yamaha Cup 也是一个全国的比赛嘛，就是训练都会比较多，然后很久，强度也会比较高。希望在国小生涯中不要留下遗憾，努力面对每一场球。我三年级开始踢球，所以目标是日本国家队选手，所以一直每天努力。那现在那个亚马哈的被小朋友一样，他们应该很认真很开心，所以很重要，小时候很重要是开心就好。两位选手在表演赛中登场献技，带给小球员们难忘的经验跟回忆。而本届赛会的冠军决赛则是由来自高雄的小雷鸟足爱踢对上北部的球队大安足球俱乐部，两支队伍都是首次闯进冠军赛，最后由小雷鸟以3-2胜出，夺下队史首冠，也为第十三届 Yamaha Cup 赛事画下圆满句点。我来体育台肖兴章、陈维化采访报道。